红军村惊现战地风云超人，战火中夺取俄军 T-72坦克。乌军继续向红军村增援，为挽尊，普京称库尔斯克被占领是好事，能让俄罗斯更加团结。五角大楼最高层前往德国商谈援乌事宜。苏伊士运河矛盾加剧，埃及万人部队部署索马里。今天视频开头呢，我们先来看一段俄乌战场的抽象视频。乌军是如何活生生的在炮火纷飞的战场抢走俄军的 T-72坦克的？视频发布时间呢是9月5号，地点是在红军村附近的一处铁路高架桥。有的观众可能比较眼熟啊。不久之前呢，一辆满载俄军的装甲运兵车在这里遭遇了乌军的伏击，一发炮弹下去，几十名俄军几乎团灭。由于视频规则，大兵这里就不放了，但是可以看出该位置是红军村外围的一个关键的节点，以至于俄军要动用大量人力物力也要获得此地的控制权。说回现在，负责拍摄的是乌克兰 KARA-DA 旅国土防卫旅的一架无人侦察机，它捕捉到了一辆 T-72坦克的行动。这辆坦克在前一天就出现在冲突地点附近，该坦克上覆盖了大量的龙式装甲，同时还向北方开了一炮。但从视频中可以看出，俄军坦克貌似是喝了假酒，方向一直摇摆不定，有可能是方向舵或者发动机等动力系统出现了问题。很快，俄军的行动就证实了我们的猜测，3名俄军坦克成员从坦克中撤离了。这在俄乌战争中非常常见。由于俄军优秀的后勤管理，几乎无法在战场上维修坦克，因此俄军坦克只要是有点故障，车组基本就会果断地选择弃车。然而，失去了装甲的掩护，这些俄军驾驶员就像刚刚脱壳的螃蟹。乌军无人机一直注视着他们。很快，一架神风 FPV 袭来。随着画面变成雪花，他们的下场也不言而喻了。现在，一辆动力系统受损的俄军坦克就这样被晾在了空旷的战场上。俄军废弃坦克多的是，自然没有必要去冒着双方的炮火去回收。而对于乌军来说，这辆坦克呢，无疑是一个宝贵的战利品。因为红军村方向乌军兵力处于明显的劣势，多一辆主战坦克，红军村就多一份防守力量。在俄乌战场处于交火环境下，回收坦克是一件非常危险的事儿，因为双方都布设了大量地雷，无人机一旦被敌方无人机发现，就有可能赔了夫人又折兵。因此，就算要回收，也多发生在夜晚。然而，红军村方向并没有这么危险。一方面呢，是俄军刚刚打到这附近，双方都还没来得及大量布撒地雷；另一方面，乌军通过无人机完全控制了该地区的低空控制权。有空中视野的辅助，乌克兰有信心能在确保人员安全的情况下收回这辆俄军坦克。很快就出现了一个所属于 KARA-DA 旅的 T-64小组，就出现在装甲车附近。为了掩护他们行动，他们和乌军无人机在伏击处投掷了烟雾弹。乌克兰士兵在烟雾的掩护下，将牵引绳连接到了 T-72上。随后，乌军的 T-64坦克将 T-72拖向西方。随着乌克兰的防线前进，期间他们并没有遭遇任何攻击，也充分说明乌军在此地获取了低空制空权。否则，俄军无人机一旦发现乌军小组的行动，一定会通过 FPV 或者远程火炮进行阻碍。虽然在光天化日之下抢夺一辆俄军坦克并不能为乌军带来显著的优势，但大兵认为这件事呢可以证明乌克兰军队的勇气和智慧，鼓舞乌军的士气。这对于现在因为火药和钢铁沦为人间地狱的红军村来说，或许是最重要的。9月4号，乌克兰媒体报道，之前在巴赫穆特同瓦格纳绞肉损失惨重的93机械化旅已经被重新部署在了红军村方向。他们发布了一段采访视频，在此之前，他们已经击退了53次的俄军进攻。93旅一个呼号为酸东西的坦克指挥官表示，他们的部队近期首次在红军村附近的战斗环境中进行了实战部署，这是他们首次在实际作战条件下进行战斗，与以往的训练和演习完全不同。他提到，在城市环境中穿梭于建筑物和围栏之间，沿着狭窄的街道行驶，感觉截然不同。
由于双方的步兵单位已经短兵相接，因此为了避免误伤己方士兵，他们不得不冒着生命危险逼近敌方阵地，在距离敌人20米、30米甚至更近的地方展开战斗。这使得风险非常大，因为你不知道哪个墙角或者窗户里藏着携带反坦克武器的俄军。但同时，相比于步兵，他也是幸运的，在坦克中相对安全，因为坦克的生存几率比步兵更高。这位坦克指挥官坦言，刚进入战场时难免感到恐惧，但一旦进入战斗状态，所有的恐惧都会被击退敌人的信念所替代。据他回忆，第一次出击时，他们的坦克部队深入敌占区，面对狭窄的道路、反坦克地雷和大量烟雾，视野非常差，很难锁定敌人。但他们最终成功完成了任务，并且撤退。第二次出击则发生在更加开阔的田野和树林中。尽管敌人使用了无人机进行了预先侦察，他们的行动依然遭遇挑战，道路被封锁，迫使他们在实战中做出快速决策，是撤退还是继续进攻。他们最终选择了继续进攻，成功摧毁了敌人的集结点。在红军村方向，这位士兵提到，敌人的炮火虽然密集，但他们的坦克可以承受直接的炮击。我们利用烟幕掩护自己，在敌人的反击前成功撤退。他还补充道，战斗中的肾上腺素使他们的战斗欲望倍增，但也需要保持冷静和谨慎，以防止过度冒险带来的不可预测的后果。在9月5号召开的东方经济论坛上，俄罗斯总统普京在问答环节中对俄乌战争发表了最新表态。他谈到库尔斯克州的局势时，声称乌克兰对俄罗斯边境地区的袭击没有引起恐慌，反而使俄罗斯社会更加团结。然而，各类新闻报道让普京的说法显得十分幽默。据公开报道显示，库尔斯克州近期频繁遭到乌克兰武装无人机的袭击，多处基础设施和军事设施受损。当地居民和媒体报道的消息显示，袭击已经引发了广泛的恐慌情绪，许多居民纷纷离开边境地区以避险。俄官方的镇定自若似乎与事实不符，反而暴露了其试图掩盖真实战况的企图。普京还声称，乌克兰在库尔斯克的行动试图削弱俄罗斯在其他战线上的地位，却加速了俄罗斯的军事进步。然而，库尔斯克最近的战况却表明，乌克兰对该地区的打击实际上让俄罗斯军队疲于应付。多次无人机袭击和破坏行动严重影响了俄方在该地区的补给线和防御部署。所谓的加速军事进步，更像是一种掩饰失败的说辞。事实上，在东部战线，除了红军村方向，俄军显著增加了攻势；其他方向，比如哈尔科夫、恰西夫亚尔等地，俄军攻势显著降低。俄罗斯媒体试图把红军村渲染成俄乌战场的中心，占领红军村就宛如占领了纽约，来为库尔斯克挽尊。此外呢，普京在论坛上谴责乌克兰试图袭击库尔斯克核电站是非常危险的恐怖主义行为，并且威胁乌克兰要考虑俄罗斯对等回应的后果。但普京没有提及的是，俄罗斯在过去的战争中多次对乌克兰的民用基础设施进行打击，包括乌克兰的扎波罗热核电站和切尔诺贝利核电站。如今他将乌克兰的防御行为指责为恐怖主义，这番言论就显得相当讽刺了。普京声称，乌克兰武装部队遭受巨大损失，如果这种情况持续下去，乌克兰将最终无兵可用。然而，根据多方情报和战场报告，乌克兰军队在多条战线上对俄军实施了有效反击，尤其是在乌克兰东部和南部战场，乌军的攻势显现出更大的灵活性和韧性。相比之下，俄军在多次进攻中损失惨重，士气低迷，兵员补充也成了问题。对于谈判的可能性，普京表示，俄罗斯从未拒绝就乌克兰问题进行谈判，但前提是必须遵守所谓的伊斯坦布尔条件。然而，这一说法呢，就掩盖了一个事实：普京提出的条件呢，是乌克兰承认俄方对乌东4州和克里米亚的控制权，乌克兰方面显然无法接受。普京所谓的合理谈判条件，更像是强加的条款，旨在以既成事实迫使乌克兰让步。普京还提到，解放顿巴斯是当前的当务之急，之后再进行和平谈判。然而，国际社会普遍认为，俄军在顿巴斯的战事并不顺利，乌军的坚强防守和反击给俄方造成了巨大压力。所谓的解放论调，更似乎像是一种自我安慰，为其在战场上的失利找一个体面的借口。
综上所述，普京在东方经济论坛上的言论试图为俄乌战争的困局寻找合理化解释，但从库尔斯克的实际战况和其他前线情况来看，俄方的困境愈发明显。这些发言不仅没有体现所谓的团结和进步，反而凸显了俄罗斯在战场上的多重困境和无法掩盖的焦虑。美国国防部长奥斯汀和参谋长联席会议主席 C.Q. 布朗将军在9月5号在拉姆施泰因空军基地主持了乌克兰国防联络小组会议。该小组由50多个国家的军事领导人组成。从2022年2月俄罗斯对乌克兰的入侵以来，一直在为乌克兰提供资金和武器系统的支持。本周早些时候，俄罗斯对乌克兰的一所军事学院发动了致命的弹道导弹袭击，造成50多人死亡，270多人受伤，这是自冲突以来最严重的袭击之一。这次袭击之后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再次呼吁国际社会增加对乌克兰的防空系统援助，并且放宽对使用美国提供的弹药的限制。在会议上，美国宣布将向乌克兰提供1.25亿美元的新军事援助。五角大楼新闻秘书帕特莱德少将表示，加强乌克兰的防空系统和为盟友的国防工业基地注入活力是会议的优先事项。莱德强调，乌克兰对美国和国际安全至关重要。泽连斯基总统在其 Telegram 频道上表示，乌克兰需要的不仅仅是存放在仓库中的防空系统和导弹，而是能够立刻保护国家免受俄罗斯侵略的远程打击能力。尽管美国对乌克兰使用其提供的武器有严格的限制，但乌克兰盟友的军事领导小组会继续会面，并且同意运送武器，这在全球范围内对武器库存造成了压力。自从2022年以来，小组会员国已经向乌克兰提供了约1060亿美元的安全援助了，其中美国提供了560多亿美元。会议期间，泽连斯基总统还宣布对乌克兰内阁级领导人的重大改组，包括乌克兰外交部长德米特罗·库列巴的辞职。同时，乌克兰军队在俄库尔斯克地区取得了战术上的转变，从控制更多领土转为保持控制区的稳定。埃及与索马里签署了一项军事协议，根据该协议，埃及将在索马里部署1万名埃及士兵。同时，埃塞俄比亚也开始在与索马里接壤的边境大规模集结装甲车，双方的军事动向导致北非局势急剧紧张。这件事的起因在于2011年开始，埃塞俄比亚开始用尼罗河的水填埋埃塞俄比亚复兴大坝。埃及认为大坝建成后，埃及将无法从尼罗河获得足够的水，这给其1.14亿居民的水和粮食安全状况带来了灾难性的局面。2015年3月，包括苏丹在内的3国领导人就建坝争议达成初步协议。然而，2020年7月15号，在卫星图像显示复兴大坝水库水位上升后，埃塞俄比亚水利部部长西莱西贝克莱向国营媒体 EBC 确认复兴大坝开始储水。联合国曾经尝试再次进行谈判，但因为多方原因始终没有达成。埃及方面声称13年的谈判一无所获，埃塞俄比亚只是想争取时间来使时成既定事实。埃及已经用尽了一切友好手段，现在准备行使其权利来捍卫和保护埃及人民的权利和利益了。多年来，专家一直警告说，大坝的建设可能会导致世界上第一次大规模的水战。如果两埃之间爆发冲突，将无可避免地让本就受到中东影响的红海安全局势更加恶化。本期视频到此结束，欢迎各位在评论区留言讨论。我是大兵，我们下期再见。